水来了，水，快，妹妹水。 别动！别动！嗯，都到齐了。哎，这湖水好喝吗？一个小小的阴谋，就把你们都引出来了。baby， baby， 哼，baby，哈哈，你可别忘了，这一切都是你逼的，母蟾宫。 你不是个重情重义的人吗？你逃跑的时候，怎么没想到带上童小梅呀？小梅，金贵，你把小梅怎么样了？哼，怎么样？我没把她怎么样。那个疯女人上吊自杀了。你这个畜生，真没人性！我赔了命也不会放过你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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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长工，长工。
要住手！啊，父父王！啊，你这个逆子！我警告过你多少次，切不可再度杀生。如今你已触怒天庭，犯下天条，你要为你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父王，白求烈悔婚在先，我咽不下这口气啊！哼！